我们持续要来关心到的是，中俄现在联手对日本发动了海空的夹击式威吓之后，《华尔街日报》这边又爆出了一个最新的解析，说如果接下来北京决定攻台，那么解放军会采取的3阶段攻势。今天就这些议题带观众朋友来特别的做关心，有没有可能祭出中国大陆的东风快递呢？好，来看到的是今天的3个我们要来讨论的话题。首先，中国大陆的攻台3阶段曝光了吗？包括了东风17跟东风26被视为是可能会来使用的武器，组成多轨机高超音速的导弹与美日防空能够撑住第一波的打击吗？第二件事情是昨天的一个最新的新闻，是日本打造的飞弹群岛要来对抗包括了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吗？在这边建的160座的岛屿全部都给它武装化，是第一岛链的新盾牌，还是可能成为这个北京东风飞弹的固定箭靶呢？最后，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大陆当时歼15不是视距外锁定了 F-15吗？当时去查了一下，到底怎么一回事？那确实现在看起来，日本的战机还没有看到敌人，就已经被瞄准了30分钟。空优现在是属于在解放军这边的胜过日本吗？今天都会就这些议题来一起做关心。我们赶快看到，如果这是《华尔街日报》报道的，他说，如果北京决定攻台，解放军会采取的3阶段攻势当中，因为它有3个阶段，但是我们今天会特别讨论到的其中一个阶段，就是他提到说，中国会对日本还有关岛等第一岛链的军队发动来自于飞弹的一个攻势哦。那么其实呢，麻省理工的专家这边也特别做了一些解读，他说中国的飞弹有一些优势，包括不仅是数量很多，而且种类非常的多。美军的防御系统呀，要小心来应对了，因为它的飞弹有不同的轨迹、不同的方向、速度跟类型等等。第一波还可能会遭遇到北京的东风17，而且最致命、该担心的就是来自于东风26飞弹的一场攻击。好，节目一开始要请教舰长怎么看了这些飞弹攻击到底有多难应付？东风17跟东风26刚刚提到的2款飞弹，为何会在这个时候被媒体特别点名？舰长怎么看？首先我要说，我这一辈子就是军人嘛，就在研究解放军。那最近我觉得两岸局势越来越紧张，所以我现在花了很大的精神在研究两岸如果打起来会怎么样。那我今天听到这个《华尔街日报》这个，我跟你讲，他的话绝对不要信。如果未来的武统是这个样子，我保证你不会打。为什么？北京不会这么笨，还先去打日本，还先去打美国，这个他傻瓜他。他如果发动武统，他一定是速战速决。记住，他已经认为他可以速战速决。那他能不能做到速战速决是2回事啊。就他一定是我计划的时候，我觉得我很快结束，我怎么会让别人介入呢？我怎么会去打别人，让人家来打我？这是不可能的事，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至于你说了这么多武器啊，问我真的是问对了，因为我这一辈子我在海军的专业就是战斗系统。那很多的时候，你有没有听到说这各种的飞弹的射程，比如说拦截率是70%啊，千万不要相信军火商这些数字啊。那我跟你讲，异型飞弹的它的70%是怎么来的？因为它研发完毕，这一发飞弹去试射，你知道除了试射它这一个之外，还有对方的飞弹打出来，那一次不晓得花多少钱的。你以为它能够打700发？没有，大概就3发。那他们这个3发打的时候，中2发是不是它命中率就是66.6666666，四舍五入，他们一定四舍五入不会删掉的，所以就叫做7成，知道了吧？那这个7成呢是怎么打的？我今天在这里，我准备要打这个东西，对吧？我在这里准备好了，我知道开始倒数计时，那里3、2、1发射，我在那里发射起来，这过来，我已经知道这样，那过来我再去打它。这个就是一个叫做什么样的？就是我们这次考试，我先把题目给你，回家准备一下啊，这就是这个样子，然后你完毕之后这样打。你认为战时会这个样子吗？打仗的时候哪里发射，什么飞弹，怎么过来？通通不知道啊，可能在你睡觉的半夜打过来，所以你知道实战的时候，他那个命中率是远远比那个低的。那如果说像这次他说的这么多东西这样去打这个美军啊，如果他真打的话，我可以告诉你，根本没有办法去反应，几乎是拦截不了。至于他为什么说东风26、东风17，因为这2型飞弹是专门打中距离的。像东风26叫做那个关岛快递，刚好打它。那它是一个从外太空打下来的，最后能够变轨。如果你知道，如果你懂军事、懂这些科技，你知道一个变轨就它几乎打不到了。为什么？所有的拦截就是一个棒球，我这样一丢，棒球你看它上升，你就知道哪里落了嘛。落下来的那里就在那里等着它。可是它如果过程中间
有一个鸟或者抓了这个棒球这样子晃一下呢，你就抓不住了，你知道？这就是变轨。那东风17啊，比变轨还厉害，而且他打得更精准，所以你就知道这两个东西都是他提出来说，这是如果我们第一岛链、第二岛链可能碰到的，那这些东西基本上我们是拦不住的。那他说了半天，其实告诉大家一个事情，就是说我们美国不会管这个事情的，因为我们没有能力，好吧？好，这个是来自于美国《华尔街日报》，针对如果解放军可能做攻击的话，他释出了3阶段，他认为可能作战的方法。那另外一方面，这个是一个假设而已，但是实际上我们来看到日本的军事扩建却是实的。真的正在进行当中，而且呢，正在进行的是40年来最大的一次军事建设。首先，这个是最新消息，在台湾的周边的一个地方，沿着琉球群岛延伸的这个飞弹群岛，它把它建起来了。会接下来有160个岛屿组成的琉球湖线，在这边建什么呢？反舰飞弹阵地、雷达塔、弹药库跟电子战的设施，其实不只是这样子而已。刚刚说了40年来最大规模的军事建设，还包括了哪一些？看到了，在离台湾只有110公里的这个地方，与那国岛在这边建的是电战部队，再加上反舰飞弹。持续来看到，包括了台湾附近的这个石垣岛、宫古岛，在2023到2024其实就已经完成了反舰飞弹的阵地了。冲绳早就已经有美军的空陆的海陆基地的多层部署了。那么九州也有 F-35跟长程飞弹等等，可以看到一个大的弧形哦，在这个第一岛链这边都已经建好了最大的一个军事建设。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请聂老师带我们看了日本打造的飞弹群岛，真的能够应付来自于中俄的海空飞弹吗？这些设施会不会成为中国大陆东风快递的箭靶？你有怎么看 ？OK， 我想我们的对岸中国呢，从这个经济开始呢，这10年的经济2位数经济成长，外汇存底赚足了世界贸易财之后，他们开始大力的扎大经济一体计划，在2014年，然后他们的科技突飞猛进，也是这个辅助了他们的军事航太，全部一直真是非要的提升。那当一个他们有可能对这个日本也好，或背后的美国也好有威胁的这个国家，他们必须很快做动作。那这个都是不久的事情。那川普其实2016年上来，这个与那国岛的这些所谓的飞弹群岛是在那时候建的，就2016年，而且已经建设了230人在上面哦。你现在讲的这个电子战呢，会有另外的30人上去，也就是他要扩大规模做未来大家就电子战嘛。好，不管怎么说，它整个你刚刚讲的后来的好几个岛屿，全部把它做成了一个叫做飞弹群岛。那当然，这个可能以前这都属于这个所谓日本的西南诸岛之类的，它把它变成就是要围堵，等于是对岸的崛起。当然就会有一个所谓的很清楚的，就是对中国也好，或最近讲中俄的它的这个联合的军演这样的一个协防也好。不过我现在要讲一个，就是日本到底是什么样的国家？战败之后很清楚，从联合国26国宣言开一直讲说，你们战败国未来就是要被献武的，你们是一个只有防御性武器的国家，不能有攻击性。他现在做了很多东西，越来越像攻击，甚至就是攻击性的这个规模。你买了美国的F-15，还有 F-35等等，你不是就准备要攻击？这是不对的。从联合国协商，当然从某个角度，联合国当2战之后也很久了啦，已经经过80年。或许我们说啊，这世界已经过去了，而且他们的就是他们的敌人，中国对手越来越强，他们必须这样做好，用美国的 support。但现在重点就在，可是你这样强，你有用吗？就像这次歼15和 F-15的对峙，像这个电影这个上演一样，你不觉得对岸它其实强中它还更强吗？好，那不管怎么说，我现在重点就空海陆，从任何角度你都会发现，你从战机的比例，你看4代战机，你看中国怎么开始，5代战机不管歼35、22。还有6代成飞的歼36也已经试飞了，然后歼50这个审飞也都准备然后逮捕要出来哦。美国现在6代战机都还很担心了，波音的这个F-47都不知道还要弄多久。现在也就是他们必须要做这些动作，所以你才会发现从2016、2023、2024他们必须建制。当然美国当然他军事也可以赚点钱，就当然也知道日本我就 support 你，但重点就是到底这些威胁对岸有没有威胁？当然会威胁到，就是他可能要花更多的力量来跟你对峙。不过从军事实力来讲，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背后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我们讲空海陆或者各种东西之外，最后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要 back up。我们不能否认，日本过去是一个科技强国，也是一个资本大国。对，70年代、80年代，你的电气、汽车都很强。对。可是你知道，中国在2014年、
2023年所丢的大基金1期、2期、3期计划，从 AI 5G 先到6G，到它的半导体晶圆，你知道这国家花了多少钱？你知道他们的制造业是全国布局的。美国的科技只有在矽谷，很多很优秀的人去创新，搞那个都，而且是民间企业搞创投，把东西一个一个扶持起来，甚至支持了军事国防。但是还要民间跟国家还会有些争议，像 Elon Musk 跟川普也会分离啊，也会吵。中国不一样，它是全国扎这个基金计划，而且每个地方都有制造业 spread out 非常普遍。更重要的是，它科技每个地方都有，从安徽到贵州到哪里都有。你知道它科技已经定不到，你知道到中国去看，所有东西都是科技化。重点是军事实力，未来也是科技。你今天再强，你知道吗？它背后在不管你的飞机的这个性能或者我们看到很多战争都一样，光歼十去打那个阵风，你就知道都是因为他们所有的精准定位。我再讲一下，我很早期就在另外一台讲过一个，就是当时啊，在数年前7、8年前嘛，中国就开始丢东风15，就从青海还有浙江同时异地一时发射，就瞄一个岛屿是。同时定点着落，一时异地发行，这就有后面的这个科学精准。那我先讲我再回想一下，2022年8月2号发生什么事 ？Nancy Pelosi 来台湾，8月9号他们做了什么事？就是6区经验，1、2、3、5、6、7，什么动作？东风15锁定它的点都很准，讲不好它折1点，折2/3等等都打到所有城市了。台湾也没有预警，他们当时就有人讲。这是东风15而已，我们东风17下去，你挡到了，你这次都没有预警到。我东风17强尾蛇的去，你根本没有办法拦截到。也就是说，实力来比的话，他们做这些东西真的打起来可以撑一阵子，当然可能就不是1、2个礼拜，可能撑几个月，最后会更惨。所以我觉得以实力来讲，我们讲真的潜在海中的龙，那真的一翻身他们会怕，就叫东风快递，也就是东风，他们这么多型东风，这一打下去，我觉得。这些群岛可能都没有用，不过他们放在群岛中打掉就算了，因为这都是小岛嘛，也没有打本土。但是真的打了以后，本土一样会受伤啊，对不对？好，聂老师帮我们特别讲到了在这个军事实力上面的比较，不管是在飞弹上面的比较，或者是在空中战机，我们要来看到它的一些系统，到底中日之间谁比较占有空优？是解放军吗？因为呢，其实之前我们不是讨论过吗？这个日本政府日前是针对了大陆的歼15用火控雷达去锁定这个日本的 F-15战斗机的事件，于是他们就讨论，总共是召开了2次记者会，想要知道说，到底是怎么样被锁定的？那是在多远的距离外日本的战机被锁定的？到现在都没有一个结论。但是呢，来自于媒体共同社自己做爆料，他说中国战机啊，他预估可能是在50到100公里外就已经把日本战机给锁死了。他说第一次可能是50公里外锁死日本战机的，那第2次可能是100公里之外。那佳能也这边做了一个分析，他说以歼15雷达探测的距离，他预估是可以达到170公里的。日本自卫队的 F-15的这个探测距离只有100公里。换句话说，结论他认为是非常残酷的。日本战机可能都还没有看到敌人，就已经被大陆锁死达到30分钟了，有没有可能？干哥怎么看？我想他这个是数据是可信的啊，也可以当做参考。为什么？因为丰村健司啊。他是非常知名的佳能战略研究所的主任研究员，他不会这样子信口开河，而且这次不是由中国方面自己单方的吹嘘，是日本自己的学者讲的话，那你是不是应该要把它当做一个重要的参考呢？丰村健司说，我们不知道哈，当一个1970年末期的设计，讲的就是 F-15战斗机，它仍然是这个在我们现在就是说在世界上面。一流的战斗机，虽然它的已经是50年前的老设计了，可是说一句实在话，它仍然是在这个世界上面非常知名啊。为什么呢？因为它的战机都是以色列打给你看，以色列用 F-15打遍天下无敌手，所以日本、以色列跟韩国这3个国家都是以 F-15英式战机作为他们的主力战机。可是丰村健司他今天提出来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说，原来 F-15的 APG 雷达。它好像已经隔了一个世代了，它没有跟着上来。其实美国对于雷达的更新是非常重视的，他手下的 F-35、F-22、F-15这些飞机，甚至 F-18，你都要迭代的，你都要不断的更新，5年到了更新，10年到了更新，但日本不见得做得到，所以日本它现在 F-15身上的这个雷达到底能不能够侦测到100公里以外的东西，是一个问号。防卫厅不会告诉你实话，当然中国这边也不会跟你讲实话，因为丰村健司说，
这个歼15已经可以到了这个170公里，所以很可能双方在 F-15跟歼15，知道吧？在接触的时候，他们很可能是什么？很可能是中共的飞机早就已经发现你了，在170公里之外就发现你了，因为它的雷达可以看那么远。结果 F-15只能够看100公里，这中间有30分钟的差距。其实我觉得30分钟是一种夸大，不会那么久。但是意思是说，我先看到你，在空战中我先看到你就赢了，就赢一半了。只要我先看到你，哪怕是10秒，我就打赢你了。所以他这个学者提出来的忧虑就是说，我们的雷达是不是落伍了 ？F-15号称当年是上帝的坐骑，什么叫上帝的坐骑？就是说。没有人打赢了，没有人可以打赢我，然后去把它履行实践的叫以色列空军，打遍贝卡山谷，然后整个中东没有一个国家，叙利亚、伊拉克没有一个人敢跟以色列打。现在日本也是这个飞机到底打得赢打不赢歼15或歼16，变成日本的忧虑。我认为说他这个时候提出这个问题来非常适合，也就是说，未来中日之间的空中平衡是不是它的倾斜已经真的导向另外一边，而不再是日本这边了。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